消毒宝操作使用方法：第一部分，打开彩盒，取出合格证1份，使用说明书1本，充电器1个 ，USB 充电线1条，消毒宝1台。消毒宝的结构有管路接口、充电口、进气口、开关键、充电指示灯、工作指示灯组成。取出呼吸机湿化器水罐，把水罐里的水倒干，装好水罐，用呼吸机专用管路接好呼吸机，另一端口接在消毒宝的管路接口上。连接好后放回箱包。消毒宝已设置好每次消毒工作时间为30分钟，用手直接按住消毒宝的开关键。听到滴的一声响，开机，工作指示灯亮起绿色，开始消毒，关闭呼吸机箱包。第二部分，消毒工作完成时间到了，消毒宝会发出连续5声滴滴声，工作指示灯内自动关机，整个消毒过程完成。打开箱包，取出消毒宝、管路、呼吸机、拆出管路。每次消毒完成后，建议间隔1小时再使用。第三部分，消毒宝在消毒过程中如需终止，请长按开关键。听到滴的一声长响，工作指示灯内关机。